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同样是白衣战损，谭健次、程毅、肖战等男神对比，谁更让人心疼？《长相思2》播出，最让人意难平的角色，非香柳莫属了。明知他结局很悲，不忍心看又忍不住想看，就是这样见证他一步步走向死亡。防风被下线都让不少观众泣不成声了，没有死亡镜头，就在众人口中轻飘飘下线了。只有小妖为他难过哭了一场，但和涂山璟和好后也淡忘他了。香柳化身成黑发防风被时，多了人间烟火气，和小妖玩笑戏谑，两人在一起时都很开心。但防风被抢婚后葬送了自己性命，以这自己短短这一生换了小妖自由，教会他自保，让他幸福，自己身死却无人能救，让人心疼。香柳对比防风被一直冷冰冰的，因为和小妖是对立阵营，所以相爱也不敢表白，将小妖往外推，还成全了涂山璟和小妖。没有防风被陪着他，他就让涂山璟成为他后半生相依为命之人。自己默默做了那么多，可他始终不让他知道。香柳就是这样，看似粗暴，实则口是心非，对女主角情深似海。他的深情要掩盖在漫不经心和交易之中，让小妖觉得他救他都是为了利益，但苦楚只有自己知道。极力的隐忍克制特别让人心疼，两人的悲剧宿命感拉满。防风被下线不算什么，香柳战亡才是最悲伤的时刻。光是看到战损妆剧照，就直接杀疯了。白衣被鲜血染红，这样悲壮的场面，光是剧照就可以预见它的悲惨程度。等剧播时，观众肯定会止不住眼泪，哭得很大声了。白衣战损向来是古装剧中的高光名场面，这些年的热播剧基本都有男主白衣战损的场面，还真是个个都好惨烈，隔着屏幕都让人感到疼痛。《楚乔传》零更新的宇文玥算是比较早期的白衣战损代表了。白衣被鲜血染红，嘴角、双手都沾满了血，还沉入了冰湖，飘在湖中的场景成了绝杀。因为当初只拍了一半，一直没能拍第二部，相当于烂尾了，以至于后来的剧但凡有落水场景，就有弹幕呼吁捞起宇文玥。本来挺悲伤的场景，硬是被弄成了一个梗，有了喜剧色彩。玉骨遥肖战扮演的石影，算是他最先的一个角色了。播出前万众期待，播出后效果没达到预期，因为剧情和女主原因，这部剧被拖累了。但肖战的石影真的没短板，状态好，身姿优越，服装飘逸，当真有仙人之姿。石影已经成了司命大人，享受着无边的孤寂，但朱颜再次出现给予了他欢乐。可惜这样的感情总是被世俗不容忍。石影受刑时一身白衣，满身鲜血，泪眼和皱眉更是让破碎感直接拉满。东宫陈星去扮演的李成银，估计是人设最不好的男主了，和女主恋爱杀了他全家。第一次见小峰，就是正被皇室追杀，白衣染血还有刀口，看上去很惨。但想到他给小峰带来的灾难，真是心疼不起来，不如不救。陈星旭在《星落凝成糖》饰演的玄商也有身着白衣满身血痕的样子，搭配额前碎发，真的太凄美了。提到白衣战损，当然少不了程毅，毕竟他是有着吐血专业户的称号。基本演古装，不是在吐血，就是在吐血路上。琉璃饰演的雨丝凤吐血次数多得真的让人震惊，有网友统计他竟然吐血超过70次，这可不是在开吐血派对，当时还在说他是史上血最后的男主，在扮演一个史上最惨的男主。每次吐血的时候，他眉目间透露出的那份痛苦和无奈，简直戳中每个观众的心。从那以后，程毅扛起了吐血领域的 KPI， 基本古装剧都离不了吐血了。
沉香如屑有不少衣服和脸沾满血浆的战损装造型，入戏太深，还被血浆呛到。莲花楼里莲花中了碧茶之毒，每一次毒发都会吐血，有多场重伤吐血的戏，李莲花一吐血，观众立马心疼了，不愧是内娱吐血王。待播剧《狐妖小红娘》王全篇还有万箭穿心的桥段，又是一个美强惨人设。不得不说，程毅才是白衣战损的天花板吧？你认为呢？